6月22日，来自中国各地的50余名美猴王齐聚河南济源五龙口第二届猴王争霸赛活动，他们同台竞技，各显神通。电视剧《86版西游记》唐僧的扮演者徐少华，猪八戒的扮演者马德华现场助阵，师父唐僧一现身，便被现场数十位美猴王团团围住。美猴王们一口一个师父，求唐僧念紧箍咒辨别真假。比赛开始，猴王们依次登台，再现86版西游记中蟠桃会、真假美猴王等经典桥段。他们的精彩表演令二师弟猪八戒连连称赞，表现真是出乎我的意料，非常优秀，非常棒。对于传承猴王的精神，你们起到了非常好的一种示范作用。还有这个八戒的扮演者，我觉得他演的那八戒演的比我还好。总的来讲，我这次到这儿来是等于是得到一次学习的机会，成绩都非常好。作为师父唐僧，现场也对众多美猴王进行了语重心长的教导。我到了西游记剧组以后，不是要拍戏的剧组，一件事情把我送到寺院里面去，第二件事情给我办了一张北京图书馆的读书卡，就是你首先要遍览群书，把那个时代了解清楚，把你所要扮演的这个角色了解清楚。今天的人少读书，甚至于不读书一样，我们所接受的大部分是一些碎片文化，长期下去应该说是很可怕的事情，所以就造成了我们就是做任何事情都去走捷径。有人说《西游记》这部书，它在提示着我们人的一生的生命过程，你都要经历99、81难，无捷径可走，所以做每一件事情都要勇往直前，追根究源，认认真真的，坚持不懈的，努力的持续下去，你才能把这件事情做好。从小看着电视剧《86版西游记》长大，此次参赛美猴王扮演者郭路镇表示，他不仅幸运地拿到了冠军，而且得到师父教导，感觉受益匪浅。来自全国的美猴王表演者模仿秀都来到我们的现场，进行比赛啊、切磋啊、交流啊。两位老师，《西游记》中的唐僧的扮演者许少华许老师和八戒的扮演者马德华老师，哇，真的非常的开心能够见到他们。据济源五龙口猕猴自然保护区负责人李清军介绍，五龙口是国家级猕猴自然保护区，共有3000多只野生猕猴，被誉为中国猴山。今年已是第二次举办猴王争霸赛，旨在积极推广猴文化和西游文化。我们通过这种活动呢，旨在就是搭建这个平台，让美猴王的爱好者，让西游记的爱好者来通过这个活动来进行一些同台交流和竞技，也为了传承我们中华民族的文化，重温西游经典，把中国猴山这个牌子向全国乃至全世界进行推广。